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来分享一个华文故事，《亲爱的动物园》，罗德·坎贝尔著。我给动物园写信，请他们送我一只宠物。他们送给我一头，宠物，是一头大象。它太大了，我把它退了回去。他们送给我一只，易碎品，是一只长颈鹿。它太高了，我把它退了回去。他们送给我一头，危险，是一头狮子。哇，它太凶了，把它退了回去。他们送给我一匹，小心轻放，是一匹骆驼。它脾气太坏了，我把它退了回去。他们送给我一条，这是什么？是一条蛇。它太吓人了，我把它退了回去。他们送给我一只，是一只猴子。它太调皮了，我把它退了回去。他们送给我一只 ribbit， 是一只青蛙。它老是蹦来蹦去，我把它退了回去。最后，他们想了很久，送给我一条，是一条可爱的小狗。它太棒了，我留下它了。故事完毕，谢谢大家。